各位，绝望最终得到了证实。如果你还需要更多的证据来证明美元恐慌正在全球范围内蔓延，那我们只需要看一下阿根廷和华盛顿。Continues with his strong economic policies to help him, to bridge him to the election. I call this the screens moving to the streets. We are not going to let a disequilibrium in the market cause his a backup in his substantial economic reforms. I don't think the market has lost confidence in him. I think the market is looking in the rearview mirror and is looking at decades, if not a century, of terrible Argentinian mismanagement. 阿根廷正遭受严重的美元短缺，本地货币比索大幅下跌，如今比索贬值的程度如此严重，以至于通货膨胀几乎要再次反弹。美元债券也被紧急的抛售，市场对阿根廷的信心正在快速的消失。投资者并不相信马来能够筹集到足够的美元来偿还债券持有人。但在美国介入之后，局势发生了短暂的逆转。然而，即便如此，这些债务的价格已经跌破了70美分兑1美元，也就是投资者必须以3折的优惠出售债券才能找到买家。随后，价格甚至跌至50美分兑1美元，然后出现了戏剧性的反弹。这一切都是美国财政部所谓的断路器计划的一部分，注入了大量的美元资金，帮助阿根廷度过关键时刻，尤其在选举压力之下。而问题在于，这种操作究竟是明智的救助，还是一场高风险的赌博呢？贝森特正在动用财政部200亿美元的储备资金来救助阿根廷，这一举动无疑让美国纳税者的利益置于风险之中。然而，发生在全球贸易战加剧的时刻，这暴露了美国巩固其西半球权力的雄心。阿根廷经济的脆弱让华盛顿意识到，如果不及时出手，中国的影响力将继续扩展。这一场援助不仅仅是金融层面的行动，更是地缘政治的对抗。阿根廷需要美元来支付其庞大的外债，而美国则利用这一时刻重新建立起南美的影响力。但大量介入美元也意味着阿根廷必须接受附带的条件，可能在贸易政策、货币政策，甚至在外交战略上更大程度的依赖美国。这一场风险极大的博弈，分析师警告说，即使在大幅度贬值之后，阿根廷比索依然被高估20%以上。换一句话说，美国财政部购买比索，几乎等于是用更有价值的美元去换一个随时有可能会继续贬值的货币，这在经济学上几乎说不通。至于调期安排问题也同样严重，如果阿根廷未来无法筹集美元来兑汇，这将形成一条单行道，甚至会沦为一次昂贵的慈善行动。与此同时，阿根廷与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关系已经陷入困境，超过1/3的困境贷款流向阿根廷，金额接近400亿美元，远高于乌克兰、埃及和厄瓜多尔的总和。如果连 IMF 的贷款都难以偿还，美国的这一笔200亿美元能保证安全回收吗？更糟的是，这很有可能会滚雪球般的演变，从200亿到500亿，再到上千亿美元，直到跨越临界线。美国提出的终极方案是推动阿根廷全面美元化，这意味着比索将被彻底的放弃，美元成为了唯一的主权货币。表面上来看，美元化似乎能带来稳定，消除通货膨胀，但这是一条危险的单行道。以厄瓜多尔为例，他们在2000年选择了美元化，结束了20多年以后，依然无法摆脱对美国的依赖，丧失了货币政策的自主权。如果美联储需要提高利率来应对美国国内的问题，那阿根廷就会被动地承受通缩，哪怕是本国经济正处于衰退的边缘。更讽刺的是，这反而会加剧阿根廷的美元短缺。阿根廷若彻底美元化，不仅会失去主权货币，还会将整个经济命运交到华盛顿手中。这也是为什么批评者会认为，
这是美国在全球范围内重建美元需求的一种手段。随着去美元化进程加速，越来越多国家减少美元储备，减少对美国债券的依赖。美国需要找到新的方式制造需求，阿根廷就是这一场博弈中的棋子。然而，美国的算盘并非没有阻力。中国在阿根廷拥有深厚的经济影响力，北京在能源、矿产和基础领域投入巨大，包括在圣克鲁斯省投资超过40亿美元建造水电站，在锂矿和港口领域的布局更是关键。中国工商银行和汽车制造商也在阿根廷扩张版图，计划建设电动汽车工厂。如果阿根廷全面倒向美国，不仅意味着中国的投资受损，还有可能会引起北京的反制措施。考虑到中国在全球南方的影响力，阿根廷很有可能会成为中美拉美之间对抗的一个前线战场。美国是否真的准备好在拉美和中国直接对抗呢？这一点并不确定，但更关键的是，特朗普政府据传要求阿根廷放弃与中国价值180亿美元的货币互换协议，这是阿根廷维持对华贸易的一条生命线。一旦切断，将会让阿根廷经济更加依赖美元化。这种援助换取政治让步的策略，暴露了救助背后的真实目的。回到根本的问题，阿根廷的危机不仅是货币层面，而是长期的经济管理失误。过度的支出、政府的膨胀、出口的下滑，都让阿根廷陷入了困境。随着特朗普的关税战影响蔓延，阿根廷的出口受到沉重的打击，债券收益率飙升，比索暴跌，美元短缺形成的恶性循环，使阿根廷经济成为一个美元黑洞，不断的吞噬资源却无法恢复平衡。美国的援助或许能短期止血，但无法治本。如果阿根廷不进行大刀阔斧的改革，直升机撒钱式的救助根本就不够，美元只会把问题拖延，而不是解决。最终，美国自己也会被拖进泥潭，不仅是经济上，还有战略上。更广阔的背景是，美国正面临着全球美元需求下滑的现实。从上一世纪70年代至今，美元在全球外汇储备的占比已经从8成下降到6成，欧盟的出口也正在下滑，中国与全球南方的贸易却在上升。这意味着去美元化的趋势不会停止。美国急于在拉美锁定一个盟友，以维持美元的储备货币地位，阿根廷就成为了最合适的试验场，但代价也是巨大的。美国纳税人有可能会为这一场高风险的博弈买单，而阿根廷则会失去独立的经济主权。换一句话说，这不仅是一场救助，而是一场赌博。一旦失败，美国将面临声誉受损、美元地位动摇的后果。而中国的存在，使这一场对抗注定不会轻易的结束。阿根廷也许会成为全球金融和地缘政治对抗的一个关键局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记得点赞订阅，我们下期再见。